會特的執行長黃仁勳這屆來台灣，按算會甲台積電的創辦人張忠謀見面，嘛甲一寡供應鏈企業的代表來開會盤攤。黃仁勳表示講，會特準備要推出新的運算平台 Vera Rubin， 嘛按算要拼量產，台灣會有150間廠商來參與製造，下半年就會非常無閒。輝達執行長黃仁勳提前第23到台灣，隨送上大禮。強調輝達下半年即要推出新一代人工智慧運算平台 Vera Rubin， 那是輝達規模上大、速度上緊的產品，也要邀請台灣大約150間的供應商夥伴到場參加。Grace Blackwell, as you know, is in full production and will be in full production for many more quarters. Meanwhile, Vera Rubin is ramping up at the same time, so Taiwan is going to be very busy the second half. 行程真滿，黃仁勳23對機場趕到台北南港參加輝達活動。伊講聯繫將是下一個 ChatGPT， 也讓 Open Cloud 是代理型電腦作業系統。Because Open Cloud is open source, everybody can learn how to use it. And so this harness is called a harness, essentially an operating system around the large language model. This harness is extremely useful and it's really good to learn how to use. 黃仁勳這擺來台灣，除了24暗時拜訪張忠謀翁仔埔食飯，25是甲廣達董事長林必理食飯開講，26是甲台積電董事長魏鐵家有約，27團出可能參加輝達北市區總部動土儀式，28甲科技大頭家食飯開講，6個除了輝達 GTC 台北，也有台北國際電腦展活動。來台灣期間，也陸續甲台灣的科技供應鏈高層進行閉門會議。卡林下半年 AI 晶片出貨。三菱配置也有新世代產品方向，專家認為台灣供應鏈橫看靜宜代工、先進封裝等，會佇這個 AI 市場內底扮演核心角色。從晶片一路到伺服器，到整個算力中心的 solution， 到個人裝置的這種 solution， 我們基本上通通能包辦。然後就是在一個3到4個小時的這種聚落的鏈接上，都可以做得到。黃仁勳來台灣，放出甲台灣供應鏈合作的好消息，唔那相關大廠供應鏈可望有真濟訂單，是不是帶動8億股市離島的行情，也引起投資人的關心注意。記者綜合報道。